兰词，拟古决绝词简友，清纳兰性德。人生若只如初见，何事秋风悲画扇。等闲变却故人心，却道故人心易变。骊山语罢清宵半，泪雨霖铃终不怨。何如薄幸锦衣郎，比翼连枝当日愿。《木兰辞》，拟古决绝词简友，清纳兰性德。人生若只如初见，何事秋风悲画扇。等闲变却故人心，却道故人心易变。骊山语罢清宵半，泪雨霖铃终不怨。何如薄幸锦衣郎，比翼连枝当日愿。人生如果都像初次相遇那般相处，该多美好，那样就不会有现在的离别相思凄凉之苦了。如今轻易地变了心，你却反而说情人间就是容易变心的。想当初唐璜与贵妃的山盟海誓犹在耳边，却又最终做决绝之别，即使如此也生不得怨。但你又怎比得上当年的唐明皇呢？他总还是与杨玉环有过比翼鸟连理枝的誓愿。